up to love。知名网络音乐频道日前推出新企划，让各个有才华的艺术家共同演唱热门歌曲。企划第一棒就让人眼睛为之一亮，是韩国女团 IVE 和美国当代乐团 LAINY 的合作。IVE 成员林和 Liz 共同演唱了 LAINY 的歌曲 DNA， 两人轻柔的嗓音实在太适合这首曲子。更厉害的还在后面，不久频道放出他们合唱了 IVE 的最新回归曲 Afterlife， LAINY 主唱也将歌词换成了英文，唱起来别有风味，两首歌带给粉丝们奇妙的听觉飨宴，也期待这个企划之后带给我们意想不到的惊喜哦。 You and I, it's more than like what's up to love。